哼。
老子我们小区被淹掉了。怕什么？
倒了吗？没有，它就刮到翻了。老龙啊！老龙啊！你够了！你够了！你够！还没到啊！我操！来了现场直播，开窗看一眼。哇哦，天都亮了，这程度是每隔10秒钟就会闪一次的那种。我操！一开始的时候还有那个大风，你知道吧？我家的窗户都在摇，你知道吧？我刚才在厕所里面画画，很奇怪的位置。我那个厕所不是有通风窗嘛，那个窗整个都在摇，我操！
我操！冲！快！不要慌，先把手指掏出来拍朋友圈。
色，拍个照，黄色很庄严，庄严庄严。